给大家推荐一个，就是吃吃喝喝吧。咱们过年需要用到的一个东西啊。今天我在家刚用了，我今天就给拿过来了，洗衣机清洗剂。早上它这个衣服，这不这个衣服了，这个清洗剂啊，清洁剂，姐妹们，过年是一定要开单，因为咱们过年大扫除是家必备的项目，对不对？别管你是找保洁阿姨打扫，还是说你自己打扫，这个玩意儿你自己家里有你就用你的，因为你不用，等到保洁大姐来了，你花名找了保洁大姐一来，你都得从人家那儿买，为嘛呀？因为保洁大姐会提醒你家的洗衣机该清洗了，因为你可以现在。把你家的洗衣机打开，拿着我的手机直播，你去打开你家的洗衣机，那个皮槽里边，估计一擦都是要么毛毛，咋了？有人跟板栗饼在几号联系？那板栗饼在集上买的，板栗饼在港上大集上买的啊，宝。杀菌、净洁、除螨方便，我跟你说，它能写在包装上啊，姐妹们，你们就放心吧。这4个色儿，你买哪个颜色都无所谓，因为这个东西它不是让你闻味儿的，它都好闻。就是你别管拍哪个色儿，这个我为什么要推荐他家的？因为他家这个是免浸泡的。你们有没有买过那种老式的洗衣机清洁剂？它是那种需要把你的清洁剂倒在里边浸泡1天才能给它做到正儿八经的清洁，对不对？然后那种很耗时，这1天洗衣机都不能用。然后清洁有的还不到位，或者就是你洗完之后你的洗衣机里一堆沫子，有没有这种的？有没有这种困扰？但是这个啊，我就跟你说，直接拧开倒在洗衣机里边，正常的用那个筒字节就可以，别管你家是用老式洗衣机还是滚筒洗衣机，全部可以用。这个东西啊，你就是家里有小宝的一定要去拍一单，就是你家的衣服啊，别管是你不可能说你家一人用一个洗衣机吧，对不对？你正常的你男的出去老出门在外，袜子呀，或者说是干嘛，你扔进去洗过，你再去洗你的内衣，女士的内衣呀，或者女士的衣服呀，它就会交叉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这个我推荐你们是多买一点，定期去清洁。如果大家就是说懒得定期去清洁，那你头年一定要清洁一次，因为咱们大扫除了，咱们这个东西是一定要去做的。就是洗衣机打开，直接把这一袋拧开，全部倒进去，正常的筒字节就可以。它筒字节，别管你家那个是半个小时还是1个小时，正常就可以。洗完衣服就能正常扔进去了。你洗完它你家的滚筒洗衣机就都干净了，姐妹啊。味道的话啊，我跟大家说，我都没怎么闻过味道，因为它每个味道其实没什么意义，它倒进去你就给那什么了，好闻，蓝色的就好闻。我都给拧开闻闻，今天刚用了一袋黄色的，我家，哎，这个最好闻，我觉得这个橘这个粉色的，我觉得这个最好闻，但是我觉得味道没什么太倒一袋，对，一次一袋啊。哎，都好闻，真的，我没骗你们啊！你们可以回家闻一闻，就是在乎味道的，我觉得你可以拍一个粉色。其实这个你洗完了以后，它就洗衣服啊，对，它就没什么意义。就是你当时哎，都挺好闻的，我选不出来，真的。多少钱了？我看看，我都记不住价格。13.9块啊，这是。看它几袋儿是，我记不住价格，这东西一多吧，就老忘价钱。49块9 5袋。49块9 5袋。单袋是13块9，这49块9合适吧？应该。这除螨人气榜第一名啊，人家这个是。对，热的。哎，那你们就直接买这个49块钱5袋的吧，我觉得真的。49块钱5袋的吧，我觉得买1袋的就有点那个什么，不合适，有点不合适。1袋的你算4袋多少钱？你就一袋买。还用算啊？49块9 5袋，那不到10块钱一袋吗？对吧？那你就买这个吧，我觉得姐妹们5袋装都有了，而且你这个5袋吧，我觉得你能用半年了。你如果1个月清洁一次的话啊，你可以用半年了。